立足家国，安博是您值得托付的房屋贷款专家。安博金融，买楼花就找大温楼花微购创始人利欧照，您的首选地产买卖专家。大家好，今天是温哥华时间1月15日，欢迎收看第2期港闻播报，我是 Cherry。根据加拿大移民、难民和公民事务部 LCC 数据，2024年春季2个月内，近5万名持有加拿大学习许可的国际学生未曾出现在其学院或大学。这种不出勤的现象在国际学生中形成了一个令人担忧的趋势。环球邮报获取的数据显示 ，LCC 追踪的国际学生中，约有6.9%被报告为不出勤。这些数据来自2014年实施的国际学生合规机制。该监控系统旨在识别欺诈性学生申请和存疑的教育机构。根据该系统，专上院校每年需要2次向 LCC 报告国际学生的出勤和注册状态。对2024年3月和4月的合规报告分析显示，不同国家的不合规率差异显著。卢旺达不出勤率最高，接近一半，达48.1%，相当于802名学生未出勤；而菲律宾国际生的不出勤率最低，仅为2.2%，即688名学生。作为加拿大最大的国际学生来源国，印度报告近2万名不出勤学生，占其学生总人数的5.4%。根据加拿大的学习许可规则，不符合规定可能包括以下几种情况：学生没有按照学习许可的要求全职就读，违反学习许可的工作限制，未能在其课程中取得令人满意的进步或成绩，转学未报告，入学或续签学习许可时提供虚假文件或信息等多项内容。这一令人担忧的数据特别引人注意。印度执法部门目前正在调查加拿大多所大学与印度2家实体之间的潜在联系，这2家实体涉嫌协助学生非法越境进入美国。加拿大皇家骑警表示，已通过国际警务联络官与印度取得联系，以收集有关正在进行的调查的更多信息。考虑到教育机构未能报告23514名国际学生的状态，占 LCC 记录的3.3%，情况显得更加严重。结合确认的不出勤学生，这意味着至少有10%的学生签证持有人在系统中无法被准确追踪。不过，前联邦经济学家、贸易综合与经济组织创始人亨利·洛廷则表示，大多数被报告缺席的印度学生可能留在加拿大，在那里工作并寻求定居。他强调，去年在加拿大申请庇护的国际学生数量创下历史新高，并补充说，只有极小的一部分可能已经进入美国。他强调，大多数学生都渴望工作并成为加拿大的永久居民。移民部长马克·米勒11月加强了对留学生的监管，以解决制度滥用的问题。不提交合规报告的高校可能面临长达1年的禁止接收留学生的处罚。网友们瞬间炸锅了，有网友发出灵魂的拷问：相当于一个小镇的印度人持学习许可来到加拿大，从未上过课，他们在哪里？他们在做什么？2024年，美国北部边境捕获了43000多名印度人，这些只是已知的数字。我认为一个小镇大约有4万人，仅2024年在边境就遇到了这么多人，这压低了加拿大人的工资，并让加拿大人的生活更加艰难。为了让油管算法可以更好地推荐我们的节目，让我们的声音传播得更远，希望大家能够多多为我们的视频点赞，感谢大家的支持。好了，让我们来接着看第2条新闻。流感到底有多可怕？一个刚刚满5岁的华人男孩咳嗽发烧后去看了医生，也服了药，却在短短3天内就突然器官衰竭。医生早已宣布放弃，现在孩子靠呼吸机保命，各项指标都在慢慢的下降，等待最终的衰竭。这个噩耗打击的不仅仅是爱孩子的家长，也给所有人都提了一个醒：遇到突发的紧急状况，一定要打911急救电话。小红书网友蓝黑相见发帖说，含泪送别宝贝，我恨甲流、加拿大医疗和我自己。我的宝贝1月10日刚满5岁，11号晚上有点咳嗽和发烧，量了下大概38度，我就给他吃了点贝洛芬，后来安稳睡到了周日早上。
起来后还有点咳嗽，但是基本不发烧了。我为了保险起见，早上搜索了一个周日还开门的诊所，当时觉得不是大问题，就没有去医院的急诊，因为可能等太久。去了诊所之后，等待了大概2个小时，终于来了一个印度女医生，拿着听诊器前后听了一下，就确诊是肺炎，开了药。拿药回家后按时按量吃了，还有点发烧，又吃了点贝洛芬。到了傍晚的时候，烧基本退了，还开始和我说：“爸爸，我饿了。”我给他吃了点东西，他稍微玩了一会儿，9点多钟我就给他洗睡觉了，以为睡一觉第2天肯定会好。睡到大概10点左右的时候，我忽然发现他有点发抖。我问他怎么了，他说：“爸爸，我感觉好冷，你抱紧我，给我暖和暖和。”我抱他在怀里，发现手脚都很凉，体温倒是正常。过了大概半个小时，忽然感觉到他的体温明显上升起来，量了一下，大概40度了。我赶紧再给他贝洛芬，看半个小时后还是没有降温，然后发现他明显不对劲了，说话很快，说：“爸爸，我要喝水，我要尿尿。”我给他喝水，拿尿盆给他尿尿。躺下之后几分钟之内再次提出要喝水尿尿，又过了几分钟再次要求一遍。第3遍的时候在床上竟然没有站起来，我扶着他尿了一点点，忽然他头往后一仰，手脚开始乱舞，我知道抽搐了，赶紧喊我的房东帮忙，我开车带他去了急诊。当时大概是12点左右，我和房东几次尝试让医生先给我们做预检查都被拒绝，然后我们只好继续等待，等到大概13号凌晨1点半左右，还没有轮到我们，叫号已经接近我们号了。这个时候忽然小朋友开始再次的惊厥抽搐，我们赶紧大声呼救，这才来了个医生，看了一眼，赶紧让我们进去了。此时孩子的妈妈正坐飞机赶来，刚落地，马上孩子 daycare 的老师们要来看孩子，医生早已宣布放弃，现在孩子呼吸机在保命中，各项指标都在慢慢下降，等待最终的衰竭，没有希望了。有网友评论说，如果可以的话，去美国儿童医院吧，不要放弃。我之前在 X 上看到一个也是类似的情况，加拿大医院放弃了，家长转去美国医院成功救治。网友评论说，很难责备这位爸爸，但是抽搐马上要打911，情况紧急，真的不要去急诊。如果你描述症状只是发烧，优先级不高的；如果你描述症状有些神志不清，会很快。一位网友评论说，不能怪你，父母遇到紧急情况都会手足无措，但是切记这里不是中国国内，处理方式不一样，遇到紧急情况就打911，不要自己送急诊，只有救护车送去的才是优先级，任何可能自己去看急诊的都不算，除非护士看到你身上插着刀或者是枪伤流血不止。我们希望奇迹发生，也希望相关资源的朋友提供信息和帮助，希望家长能够挺住，为孩子祈祷。今天1月15日，加拿大联邦政府紧急开会，以应对川普的关税威胁。在加拿大总理与各省省长举行关键会议之际，对于如何应对川普提出的关税威胁，加拿大内部的分歧愈发的明显。安省、魁省和纽芬兰省都一致认为，包括能源、关键矿产和水电在内的所有选项都应该纳入考虑的范围。安省省长福特认为，川普将试图摧毁我们的国家，各省应该团结一致应对，而不是因为各自的利益妨碍全国行动。安省省长福特表示，加拿大在贸易战中的王牌包括关键商品的出口，例如安省的优质镍、魁省的优质铝以及萨斯科彻温省的钾肥。谈判如同打牌，你不会轻易亮出所有底牌，这些王牌就是我们谈判策略的一部分。福特说，虽然各省可能有不同的考虑，但没有什么比国家的团结更重要。魁省省长弗朗索瓦·勒戈也用法语表达了类似的观点。他表示，首要任务是防止川普对加拿大产品实施25%的关税，但我们必须准备好报复计划，不排除任何可能的应对措施。纽芬兰与拉布拉多省省长安德鲁·瑞福则用国际象棋比喻，指出油气和水电出口是加拿大的皇后，必须谨慎使用。与此同时，也有省长对加拿大的能源制裁表示反对。阿尔伯塔省省长丹尼尔·史密斯通过视频参会，他明确反对联邦政府将石油和天然气出口作为武器对抗美国。萨斯科彻温省省长斯科特·莫伊也警告不要限制对美出口，他认为这不仅无异于解决问题，反而会对加拿大造成伤害。他提倡与美国进行合作对话，确保北美的能源、食品和制造业安全。此外，加拿大企业也对贸易战感到担忧。行业协会警告称，贸易战可能带来严重后果。他们呼吁联邦政府采取谨慎而有针对性的应对措施，同时为企业提供税收减免和其他援助，以度过潜在的贸易纠纷。
西温警方以及大温负责911电话的 Ecom 机构最近同时警告民众小心那些假冒来自警方的诈骗电话。西温警方正在警告当地居民以及远至安大略省的居民，有人利用西温警方的非紧急电话号码进行诈骗。警方表示，潜在受害者被告知他们正在与西温警察局的一名警官通话，并被告知假名和警徽号码。随后，许多人被要求在手机上下载一款应用程序，这使得他们面临极大的风险。西温警方称，该机构绝不会通过非紧急电话给您打电话，该电话号码仅供当地居民报告非紧急警察事务。西温警方表示，警方绝不会要求您支付保释金、比特币、礼品卡或汇款，我们也不会要求您在手机上下载应用程序。西温警方还列出了一些安全提示，不要向诈骗者提供任何信息，并立即结束通话，不要回拨欺诈号码询问未接来电，这会使非紧急警察热线负荷过重，延误可能需要帮助的人的求助。向加拿大反欺诈中心举报欺诈行为，可在线举报或拨打免费电话18884958501。如果您有关于此类诈骗或其他网络诈骗的更多信息，请拨打犯罪热线1800-222-8477。Ecom 表示，如果您不确定从警方号码打来的电话是否合法，请挂断电话并拨打当地非紧急电话进行确认。好了，以上是本期港闻播报的全部内容，感谢大家的收看，我是 Cherry， 希望大家能够多多为我们的视频留言点赞，那我们下期节目再会。